汕头潮南有很多早牛店，凌晨3、4点钟就开始营业了。早牛就是早上吃牛肉，早牛店一开张，寂静的街上忽然就凭空变出很多人。新鲜屠宰的牛肉一运到，就要以最快的速度把它分割完。大家出門啦！啊，你給我洗嚿定住，洗嚿先得住。要在牛肉开始排酸前把它们吃掉，此时口感最鲜嫩。这些3、4点钟汇聚而来的人，就是为了这一口。刚屠宰完的牛，肉质有3、4个小时的最新鲜状态，然后便进入僵硬期。此时就要等排完酸以后再食用，不然口感较差。牛刚宰完，灵魂上天，但肌肉细胞仍有活性，还在进行代谢。但牛已经无法通过呼吸给身体提供氧气，所以细胞只能进行无氧代谢。无氧代谢产生乳酸，影响肉质风味，需要在低温等条件下用一定时间把代谢产生的物质挥发掉。而刚屠宰完的几个小时里，牛肉还没来得及排酸，潮汕人争分夺秒，趁这个时间把牛给吃掉。小时候吃杀猪菜，家里宰完猪，用刚割下的猪肉猪杂给杀猪师傅做一顿犒劳饭，那个饭的美味，相信很多人依然记得。但是牛身上有一个部位处理方法和其他部位不一样，那就是脖仁，也叫雪花。雪花肉要急速拌动起来，这样又好切，看上去又漂亮，口感也更好，所以你很难吃到刚屠宰的雪花肉，就是这个原因。